好了，那接下来呢？接下来还是我来给大家主讲吧。我我发现，其实小月做的这个博客的备的课，其实挺清晰的。嗯。但他可能是紧张啊，还是什么？还是表达嘴笨呢、啊，还是怎么回事？就是都是他做的。啊，他这个博客我看写的还挺清晰的，啊，然后那没关系，就我来给大家什么吧，我就照着他的博客讲了，哈哈。那其实呢，啊，咱们在讲之前呢，我们先来说一下我们今天大概讲什么东西，好吧？今天呢，这个忘了说了，前面呢是操作系统的发展史，然后呢讲完操作系统发展史，现在还没讲完呢啊，讲完操作系统发展史之后呢，我们讲二进制，啊，你们没听过没关系啊，编码。然后编程语言介绍，然后今天就来一个 Python 初探，然后发展历史及这个比如说啊、环境安装你们都有了应该对吧，没关系再给你装一遍，然后这个啊、咱们争取今天写一个第一个对吧 the 对吧，对啊 first 对吧，就第一个程序吧，啊第一个啊这个 Python 程序啊，好吧，争取我们能写一个好吧，啊OK， 这个这是这个，那好了，说这个刚才小月已经讲到了这个操作系统，通用操作系统已经发展到了，就是第一个通用操作系统是不是 Unix 已经出来了？嗯，啊，这个它现在依然活跃在啊这个好多的这个公司的企业对吧？刚才说了，在金融公司，比如说我们用的工行啊、建行啊这些里面，都在很多都在。用这个 Unix 系统，那 Unix 系统呢又分好几种版，好多种版本。现在你看啊，就是做这种硬件厂商的有 IBM， 有惠普，有戴尔，对不对？啊，然后呢，现在主流的啊，还有一个叫什么呀 ？Sun 现在是被 Oracle 收购了 ，Oracle 是做数据库的，对不对？后来他收购了那个 Sun， 啊，然后呢，世界上主流的。这个 Unix 操作系统基本上好像就是三个，啊，嗯，要不然我直接在这里写吧，算了，还是在这里写吧，啊，主流的这个 Unix 系统分别是 IBM 的 AIX 系统。它叫 Unix 系统，只不过是你要知道了，是 Unix 系统有一个特点，就是必须要绑定在硬件上，对吧？它就是说，在现在说咱们的这个电脑，说你这个一个系统，甭管装在什么电脑都可以用，对吧？当年在70年代的时候，每个公司都觉得说，我要怎么讲？我要对，因为都是自己开发的系统嘛，它是。AIX 也是基于 Unix 系统又改进的，就加了很多自己的东西嘛，对吧？我就想要有自己的优势嘛，有自己的特点嘛，所以都搞出来自己的这个系统。那 AIX 是没办法装在其他的厂商的，理解吧？它只能装在 IBM 的小型机上，好吗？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惠普的叫什么呀？惠普的叫什么来着？就 AP Unix 是吧？好吧，叫惠普 Unix， 只能装在惠普上。然后还有一个叫 Sun 的什么呢？这个吧 ，Solaris。然后呢，咱们来拼一下那个全称，我忘记，我还用过这个呢。IBM 的我也用过，我之前在银行干呀，我在金融公司干呀，闹玩呢。啊，对，真是啊，好多人都你们都没机会接触这些东西了。啊，因为除了特别大的公司，因为买不起，并且其实不光是买不起，因为另外一个就是不好用，啊，虽然它很稳定，啊，但是呢不好用，并且现在咱们说了，之所以大公司现在还用这个，就是因为它稳定，对吧？但是现在已经出来了其他的也很稳定的操作系统，啊，一会儿来我们会讲，所以就是没有必要再花很多钱买这个了，理解吧？但是大公司有钱嘛，造国家的钱嘛，所以要买。那戴尔呢，据我所知是不产这个什么的，戴尔是不产 Unix 的，应该没错的话，因为戴尔一开始诞生就是做个人电脑，主要做个人电脑出身的啊，
戴尔应该是没有 Unix 的啊。那好，基本上主流的就是这么三种，啊，那啊，现在最便宜的这种小型机也是上百万，基本上，所以与我们没关系了都，好吗？那这个主流的操作系统发展啊，发展到就是 sorry 不是这个 Unix 系统呢发展，咱们继续来看，发展到什么呢？就出现了一个叫什么呢？现在说。学术界呢参与到 Unix 系统的开发中，重要的就是一个伯克利大学，啊，然后伯克利大学的这个谁在获得了这个 Unix 核心代码之后呢，他着手修改成了适合自己机器的版本，同时增加了很多的工具和软件，并最终将其命名为叫 BSD。这个 BSD 可是非常的重要，啊 ，BSD 也是一个 Unix，OK 吗？但只不过它不是一个什么呢？它不是一个基于说必须要用在某个厂商的，理解吧？它应该是算是最通用的一个 Unix 了，理解吧 ？OK， 那 BSD 啊 ，BSD 叫 Berkeley Software Distribution。那由于 Unix 系统的高度可移植性，加上呢，当时并没有版权纠纷，所以很多商业公司就开发自己的。所以就像你刚才看到的，是不是 IBM 啊、惠普啊，是不是都有自己的了？对。啊，然后呢，像 DEC 公司现在都没了吧？那当时呢，由于 IBM 生产的硬件和惠普生产硬件是不一样的，并且那个时候我告诉你啊，还没有英特尔这一说，就是英特尔公司那时候还没有呢。那时候就是 IBM 自己从头做 CPU。做各种芯片，然后还忘了说了，世界上第一块硬盘，据我了解，如果记得没错的话，就是 IBM 诞生的，所以就是一直是各个大公司都在做自己的硬件，你理解吧？所以你想，肯定就不通，就互相的不兼容嘛，对吧？啊，不兼容就导致了就像刚才那种情况，不能互相，我的系统装不在你那上面，对吧？啊，那当在那个时候也没有什么呀。看到没？也没有针对个人电脑的操作系统，就是那时候个人电脑，就是还几乎处于一个萌芽状态啊，所以当时也没有相应的个人电脑。那但是呢，随着这个时间发展啊，你就会发现啊，这个操作系统现在已经就后来就是各个公司在搞自己的版本嘛，对吧？就发展成了这么多的，看着啊，这是一个时间轴类似的，好吗？然后加上它的各种分支，我们大概来看一下，好不好？这个绿色的代表是开源的，然后黄色的代表是一个就是一个类似半开源的这种啊，然后红色的就是闭源的。什么叫开源的呀？就是谁都可以免费用，然后源代码开放，谁都可以改，理解吧？这种半开源就是有一定限制的，就是限制你不能用在什么地方。比如说你学校里学习你可以随便用，但你用到商业组织可能就不允许了，对吧？就类似这种半开源的，这个是纯闭源的，源代码封闭，是不能被外面看的，好吗？那我们来看现在呢，从1969年第一个还不叫 Unix 呢，Unix 雏形吧，前身吧，诞生到71到73年 ，Unix 第一个版本是不是出来了？啊，注意了 ，Unix 第一个版本不是用 C 语言写的，啊，用 B 语言。后来呢，这个 Unix 的创始人是不是又把它用 C 语言重写了？同时也发明了 C 语言，对吧？啊，然后到了74、75年啊，然后继续这个样子。74、75年，他看出来一个什么版本？这个我都没有听过。啊，咱们就相当于它一个分支吧，好吧？然后呢，就是这个分支就往下继续走，出现了什么 System 三，这个应该是 AT&T 的系统。大家知道 AT&T 是美国贝尔实验室吗？我之前的老板就在那儿上班。啊，我之前老板闹玩呢，华尔街金融公司牛逼到那时候，他们之前他开始到了美国是80年代初，他是中国人，华人，他80年代初就去美国了，北京人。啊，去了那儿之后开始就是也是上学打工，然后这个什么，那后来呢就去了贝尔实验室，
在贝尔实验室说那边就是一类似一个国企啊，那时候就是天天他们闲到什么呢，中午吃，每天最愁的事就是中午吃啥，然后最终愁到了什么呢，今天中午吃饭我们开车开一个小时去另一个城市去吃，然后吃完再回来，就特别闲啊。他在贝尔实验室工作啊，这个应该是贝尔实验室的啊。那 OK， 现在呢大家来看啊，这个 BSD 什么时候出来的，因为 BSD 还是非常重要的啊。BSD 应该是你看1978年左右对不对，出来一个 BSD 的第一个版本啊。第一个版本之后呢，大家来看往下走啊，咱们重点看一下这个 BSD 的分支，从 BSD 分出了什么叫 SunOS。 这个 SunOS 其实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哎，怎么没了，他没写 Solaris 吗？在这里哪了，这 SunOS 4，他没写 Solaris 吗？他没写。我告诉你 SunOS 就是现在，应该就是现在我们用到的 Solaris 的前身。 Solaris 虽然我们没有用过，但是呢 Solaris 就是这个，看到没有，我靠，相当年呢可是一个叫叱咤风云的一个公司， Sun 公司，你们都没听过了吧，都没听过。那我靠，当年呢可是一个非常非常牛逼的一个公司呢，理解吧。哦对了，Java 语言就是 Sun 公司开发的，现在知道了吧？哦，知道了。所以我操，当时那就是太牛逼了。然后所以你看 Sun 是不是相当于现在的这个 Solaris， 就是是不是相当于 BSD 衍生出来的。然后 BSD 再往下看，这个 BSD 继续走， BSD 继续走，走走走走走走走，出现了一个叫 FreeBSD， FreeBSD， 你现在自己从网上可以下载去装哦，是不是叫，哎 ，FreeBSD 是不是叫 Federal 啊？是什么呀？不是 ，Federal 是 Apache 下面的一个。啊 ，FreeBSD 是一个可以，咱们也可以下载装的吧？对，可以用。一个 Free 一个开源的 Unix 系统，可以兼容我们的，装在我们的个人电脑上 ，OK 吗？但是你有兴趣，你可以玩一玩啊。但是反正我不干这种事。还有一个 OpenBSD 啊，你看这是一支 BSD 的这个什么啊在发展。然后呢 BSD 再往这个下面，这是什么呀，这是沿着的，这是叫 NetStep。 NetStep 是什么系统啊？哦 NetStep 出现了，下面出现了一个叫 MacOS 是吧。哦，我大概知道了，这个 NetStep 是不是当时乔布斯从苹果出去了之后，你们知道乔布斯有一段时间被苹果开除了吗？就赶出去了吗？赶出去他自己出去做了一个公司叫 Next， 他那公司名就叫 Next， 没听过哈。我怀疑这个系统就是他们当时基于的，但是无法考证了啊，我不确认了。但是你看他下面分支是不是 Mac OS 啊？嗯，下去问啊，对，我派你去问他。然后呢 ，macOS， 然后现在出现了 macOS 十，啊，但哎，这个 macOS 不是我们现在 macOS 吧？最下面的是咱们现在。哦，知道了。反正我告诉你，同志，你看用的这个 macOS 吗？就是基于 FreeBSD 出来的，你知道吗？对，所以它，你可以严格的，你严格来讲，你的这个 Mac 系统是一个 Unix 系统，因为它的前身就是 Unix 系统，理解吧？它是从 BSD、FreeBSD 衍生出来的，理解吧？嗯。啊，那这个是就是这个是什么时候搞的呢？是那个叫你现在用的 Mac 系统啊，是那个乔布斯后来就是离开苹果，自己在外面干了十几年。然后搞出了一个特别牛逼的公司叫皮克斯，皮克斯动画就是他搞的。然后搞的那个什么海底总是什么海底总动员什么乱七八糟那种电影都是他搞的啊，特别牛逼。然后呢后来他这个皮克斯不是上市了吗，上市了之后呢，那个后来那个苹果在九几年的时候已经接近倒闭了，要然后又把那个乔布斯请回了苹果，把乔布斯请回了苹果之后呢，就是乔布斯就是觉得自己苹果之前的系统都烂爆了，所以呢就想又搞一个苹果自己的苹果 OS， 就是
就但是没有办法完全从头开发，已经九几年了，那时候微软已经独占天下了，你要再从头开发那多少年啊？所以呢，乔布斯就直接拿来了那个 FreeBSD， 在那个基础上也让他们开发团队延伸出了改出了这个 macOS 现在的这个样子，理解吧？这应该是98年、97年的事了，我记得啊，如果记得没错了，因为我看过乔布斯传上面里边写的啊，好吧，这个大概知道就行了，好吗？然后来看啊，这个就是大概 Unix 的一个什么啊？哎 ，Open Celery 怎么在这儿呢？哎 ，Celery 怎么从这里出来啊？你看，看到没？看这个线，过来，是不是到了这个 Celery 这了？嗯。啊，这个就是 Celery 啊，啊，竟然还有个 Open Celery， 有人用吗？没用。没有人用。来看 System 3出来是不是惠普 Unix 啊？然后呢 ，AIX 是这个，对，啊，现在就对，现在像惠普、Solaris、AIX 现在都在用，还有在用嘛，好吗？嗯。然后再就是我们的 Mac OS 啊，以后你就跟别人说啊，我这个就是个 Unix 系统，啊，就你跟他解释这个什么嘛，对吧？那个 Mini 行里面都是跟那个一样的。当然不一样了，又改了很多了，就有一些是一样的，好吗？嗯，然后呢，同志们，那说这些只是让你大概了解这个历史之后，那但是这些东西其实离我们的生活还太远了。你就记住，除了这个 Mac 跟我们有点关系，感觉其他的这些东西跟离我们的生活都太远了。我告诉你，离我们一个生活比较近的，来看到这个了吗？哇，这才是现在可以跟 Windows 三分天下的一个系统。叫 Linux， 我说到这我都激动了啊！对，这个 Linux 系统是1989年诞生。那1989年诞生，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它这里面写了这个，咱们大概看一下好吗？前面这就不说了。哦，1988年，这个叫 Linux Torvalds 啊。然后我看 Linux 班讲这个课程的时候。就告诉人家怎么记住呢？叫 Linux 拖袜子，是吧 ？Linux 拖袜子啊，说进入了赫尔辛基，他是一个芬兰人，对不对？对。芬兰人，芬兰还有一个诺基亚，是不是他们也是芬兰的哈？对。进入了赫尔辛基大学，哎，我告诉你，你知道去芬兰读大学免费吗？不知道。还给补助好像。为什么？因为欧洲很多大学就是免费，像丹麦读大学免费，并且很容易。我跟你讲，我告诉你，你们怎么去做逆袭？以后如果还可以出国啊，比如说你想去国外修一个学历显得高大上一些，你就去欧洲，啊，学有的可能有的是纯免费，有的是特别便宜，一年可能就交个5-6万人民币就够了。像芬兰这种，我之前专门研究过，因为我想去国外去镀个金什么的，然后就看哪个地方便宜，那时候我还穷嘛，然后就去欧洲看啊，不是去欧洲看欧洲的学校啊，然后说芬兰、像丹麦、像瑞士。啊，这种学校基本上都几乎于免费，或者是人民币在10万以内，理解吧？啊，亲，你知道去美国读大学多少钱吗？一年至少30万。我女朋友就在美国读呢，现在，啊，然后3年100万。啊，你相比那个是不是便宜好多了？对吧 ？OK。并且赫尔辛基大学是一个非常牛逼的大学，啊，算是芬兰最好的学校了，好吗？你可以考虑一下，啊，啊，跟你讲，还是那句话，永远不要低估自己的能力啊，对吧？这就是说，你想干这个事儿和你真正开始干这个事儿，这你不能光想，你真想干，真要开始干这个事儿，考雅思，然后考，说不定就成了。他那边教开什么？来讲课啊！这个托瓦兹呢，接触到了这个 Unix 操作系统啊，然后呢，他就开始玩。但是呢，那个时候80年代，你想啊，八九年的时候，对不对？那个时候那对吧？这个好多人咱们还没诞生呢。那个时候在国外，即便使用在他在学校里上学，能使用这个电脑。都不是想随时用就随时用的，不是每个人给你配台机器，都是大家共用一台，理解吧？
所以你要用的话就需要等待，理解吧？其他用人用的时候他就无法使用，所以他就想我为什么不自己搞一部 Unix 玩啊。不久之后呢，他就听说有一个叫类似 Unix 操作系统的，这个类似 Unix 操作系统就和 Unix 操作系统完全兼容，还可以在英特尔386的机器上跑的一个操作系统。什么意思呢？在说这个类似 Unix 操作系统之前，我们往上回一回好吧。看着啊，这个时候在就是你看一直到1979年 AT&T 推出了这个 System 7的版本，这个时候他开始支持个人电脑，那时候也有个人电脑了好吗？出于商业上的考虑呢，他决定收回这个 Unix 的出版权，就是版权，说啊、重要就是你就不是开源的了好吗？啊，最重要的呢是不可对学生提供源代码，然后学校就受到了很大的冲击，教学受到影响，因为教学当时讲你计算机专业你讲怎么做操作系统，那时候很牛逼的，我的计算机专业说咱们怎么来写一个操作系统，来拿着用那个系统源码就开始写了啊，对吧？所以当时你说不能给学生提供源代码，那怎么办？那就教学受到影响。那这时候有一个叫教授啊，叫谭邦宁，他呢在1984年到1986年之间啊，就写了一个叫 Minix 的 Unix-like 核心程序。什么叫 Unix-like 啊？就类 Unix 系统，就是它什么叫类似呢？就是叫迷你 Unix 啊，就是一个纯为教学用的，并且与 Unix 兼容。它是这样的，它是完全不是从 Unix 改过来的，是完全从头写了一个，就是他，因为他知道 Unix 长什么样，他都研究过了嘛，他就相当于我在背着自己写的一份，对吧？这样我就不涉及版权问题了嘛。对，国外对于版权很严肃的，他不像中国，我操，爱咋咋地，对不对？在国外说不让你用就不让你用，你就是即便你说他不给学生提供源代码，你像咱我就 copy 给你们也没事吧？那个可不行，你 copy 了你就是犯法就给你抓进去，真是这样。然后呢，所以他就自己完全写了一份，并且与 Unix 兼容，支持 X86 就是个人电脑了好吗？然后为避免版权纠纷，你看他编写的时候是不看 Unix 源代码，别人知道他看没看，这个对吧？你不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对吧？然后呢认为他把它用到教育事业上，所以他对 Minix 的开发只是点到为止啊，就是说一个教学用的操作系统。那这个哥们儿就是后来咱们上大学这个脱袜子这个哥们儿啊，他呢是不是听说了有一个这样的系统啊？他说和 Unix 竟然完全兼容，所以呢并且还可以在386的机器上去跑。我告诉你说这个386什么叫英特尔，在1970几年的时候英特尔已经诞生了 OK 吗？英特尔诞生呢就是说这个就开始搞芯，英特尔就做芯片的嘛，对吧？所以后面的就是说那个一些像戴尔啊，戴尔的电脑，戴尔的说一下这个戴尔吧，你们知道戴尔一开始就是一个大学生在车库里帮人传电脑，靠这个发家的。因为有些人好多人要买个人电脑嘛，就那时候美国在70年代末的时候就有些有钱人的家庭就开始买个人电脑，买个人电脑但不懂，那芯片硬件都需要组装，就像咱们早期这个中关村需要组装似的，他干的事情就帮人传电脑，但是这个传电脑那时候可是一个技术活，那时候也没有那么大了，就是已经是个人电脑了，就当然比咱们这个要大要丑一些，但是呢现在要说那时候你知道吗，硬件还不像这样现在那么丰富，就好多人也不懂，完全都不懂，也没有说互联网上查一查，那时候还没有互联网啊，所以就是他就自己喜欢这个东西憋过，然后搞就帮人传电脑，传好了之后收多少钱，对吧？就靠这个起家。那时候呢这个他传的电脑全都是，就是那时候好像只有一个英特尔芯片嘛，全都是英特尔结构的，理解吗？所以那时候的个人电脑基本上都是英特尔结构的啊。那所以呢到一直到90几年的时候，我们去说看一个电脑的架构都什么386 686，你们可能听过可能没听过，那么386 486，对不对？就类似这种啊，全都是英特尔的芯片架构好吗？先大概知道就行了。然后所以这个 i386 是一个特别慢的机器，其实是好吗？
啊，特别慢的一个机器，在那个时候啊，不过在那个时候不是在咱们现在看特别慢，但那个时候已经挺快了，对，啊，就是说可以跑在个人电脑上就行了，好吗？那这个时候呢，他就购买了一台最新的英特尔386个人计算机，还是有钱啊，88年的时候就能买得起电脑，我那个去。托瓦兹呢，在研究这个过程中，发现了他真的非常棒。但是呢，这个谭邦宁啊，谭宁邦，又不愿意进行功能的加强，导致一堆工程师的在操作系统功能上的要求不能满足。这个时候，他的就想，既然如此，我为何不自己改写一个自己想要的操作系统？于是呢，他就开始了核心程序的撰写。那到了91年。他呢，在 BBS 上贴了一条消息，在那个学校的论坛上，应该是说他宣称以 Bash 然后 GCC 这些东西都是已经，就是 GCC 是 C 语言的编程工具，好吗？编译工具，好吗？ Bash 呢是 Unix 的这个 Unix 的一个脚本语言，好吗？用那个编写了一个小的核心程序啊，不过还不够好，希望别人给他提建议一块更改。这个核心程序呢，在英特尔的386机器上运行，同时呢，在网上可以下载。然后，很多人感兴趣，从此就开始了他的不平凡的路程。然后就演变成了，就是从那个时候就演变成了现在最流行的一个除了 Windows 之外的操作系统。就是 Linux， 然后来看一下，因为那个系统是开源的，谁都可以改嘛，对吧？所以呢，就后来衍生出了各种各样的分支。来给大家看这张图啊，你刚才看这张图好像没多少东西是吧？来看这个，来，先看啊。这个图特别的大，你看这么长是吧？然后我们来看，先看几个重要的。到现在来讲，另一个就是这个，因为它是开源的，所以也产生好几个分支，好吗？看几个重要的分支，第一个叫大便，对，我们叫大便分支，叫 Debian， 叫 Debian 是不是啊？德班系统，叫德班，中文名应该叫德班，啊，是叫德班吧？德班这是一个主要的分支，来看德班下面有什么。从德班下面，你看这个是不是都没听过呀？国内估计我也没听过。你看这个分支下面又出来了好多小的分支，然后我们来看看，我看看这个德班里面有没有我认识的。我靠！哎，五邦图也是德班的吗？不是，他是基于那个德班改过来的。你看，我好像只认识一个。来，这还是分支哈，看这个了吗？哎，这个号称是 Linux 下最好用的发行版本，叫五邦图，我也用这个，啊。这也是基于德班的是吧？看看啊，是不是基于德班的？对，这也是基于德班的，啊，基于德班的这个大分支来下面产生的一个小分支，叫五邦图，看到没有？以后你们也要用五邦图，以后我们也会讲，好吗？五邦图下面是不是又有很多分支啊？那么这种分支，反正你就知道统称五邦图就行了，好吗？我给你看一下五邦图，想看吗？看到没？全球领先的个人电脑，五邦图之前跟魅族还好像要合作，说还要开发一个，就五邦图之前众筹要自己开发个手机操作系统，
当时在众筹，在那个这个什么 Kickstarter 上，美国的众筹网站上筹了，他说本来要筹个是什么多少万，2000万美元多少，但是好像到时最终筹了1000多万美元没够，所以就没做成这个事儿。然后来看一下这个，你看他能做的事情非常的多啊。五帮吐槽的系统，看桌面版，你们可以下载下来看，就长这个样子，看到没有？你的机器上是不是装的五帮图啊？对。啊，他就玩五帮图，你就可以上面装 QQ 什么的。以后我们会用这个，好吗？到时候咱们再教，好吧？除了五帮图之外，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各种其他小版本的五帮图啊，咱就不说了。那我们来看，除了一个德班的大分支之外，还有什么分支呢？这是个什么东西？小蝌蚪似的，开发了一下就没了。行，那咱就不说了。哇，那么多小蝌蚪呢？这个我听过，叫 Gentoo， 看到没有？这个叫 Gentoo， 现在我看看应该也能下载。看没？这个应该在国内用的比较少吧？这个应该用的都是一些极客什么的，就是说特别爱研究的，它里面所有的东西都必须自己编译安装才能使用。啊，就这，好吧？这个也你看是不是也能下载啊？但这个网站有点慢啊。看，然后 Gentoo 我是听过，我没有用过。然后呢，我们来看下面还有什么呀？得得得，我操，这是个什么东西 ？Slackware 我都没有听过哎。看它下面有没有我认识的。没有，没有。哎，这个版本竟然没有啊！这个我还用过，我还维护过。我之前的金融公司我们就用的 Susie。这是一个德国的公司做的一个发行版本 ，Susie 啊，它原来是基于这个大分支，我都没听过。那 Susie 呢，其实现在在国内也有很多公司在用了。对。啊，然后我们之前用的是 Susie 有一个开源版本，啊 ，Susie 是收费的，就是它是一个 Susie 公，因为首先说 Linux 是不是都开源的呀？嗯。那为什么 Susie 要收费啊？是因为 Susie 说你可以用我的东西是免费的。但是你后面的更新，比如说你装上系统之后，5年之后我发一个，我这个公司开发了一个新的更新，说比如说就是安全包啊什么的乱七八糟，你是不是要更新呀？我给你的支援，给你的更新是需要收费的。对，一会儿说红包，一套这个10000多一年，一套支持10000多。其实你平常我们当时就买了，然后有问题我就给那个 Susie 官方打电话，然后他就让我在本地运行一个程序，然后脚本把那个什么他的就是错误日志收集了，就发到他那儿，他们去处理，也帮我们处理不了问题。其实，对，啊，然后呢，大家来看，看到这个了吗 ？Open Susie 吗？哎，这个是免费的，啊，可以用，啊，就是 Susie 自己开了一个免费版本，好吗？那我要说，在遇到五帮图之前，我觉得 Susie 是挺好看、挺好玩的。后来发现五帮图之后，我才觉得，哎呀 ，Susie 烂爆了，五帮图最好用。啊，五帮图是一切程序员最喜欢用的一个发行版本，理解吗？为啥呀？好用。因为好用啊，这有什么？你看这金兔长得多丑，你看，对吧？五帮图好用啊，这没有。Windows 也挺好用。但是呢，这有的时候你要追求一种情怀，当你达到一定境界的时候，理解吧？啊，对。哎，对，显得牛逼，啊，就泡妹子更好使，啊，妹子一看你用 Linux 就跟你走了，对，来，怎么还没有到更牛逼的？到了，应该他看到没？看这个公司了吗？这家公司叫 Red Hat，
在纳斯达克上市了，它是全球最挣钱的开源软件公司。啊，就是开它的东西产品是可以免费用，但是还是那句话，支持更新都需要付费的，好吗？然后这个是在中国大陆最流行的操作系统，就是就公司如果用 Linux 首选是这个，因为它进入中国最早，它在国外不是最流行的，国外因为用各种的都有，有五邦图的 SUSE 的，但是国内基本上大家就像写程序主任 PHP 似的啊，就这种感觉啊，不是因为它多牛逼，而是因为就是先入为主啊。那大家来看它的这个分支啊，现在分支是什么呢？下面不说了，找到一个分支就是不同的那个操作系统吗？分支就是这样的，刚才我给你看的这种，我的五邦图什么的，大家看，我给你看的这种，这个是官方发出来的，这叫主流版本，就我下载这个，这是主流的，但是因为它是开源的，你知道吗？开源的就是说我可以看到源代码，看源代码我就可以改，理解我意思吗？改完之后我再打完包，再传到网上，你就可以认为我就自己搞了一个分支，就是你改完之后你可以加点新功能，对不对？或把我这个桌面，比如说换个壁纸，换个主题，啊，你就可以认为你是一个分支。然后如果你足够出名，啊，你再搞搞社区，你说来，哎，我搞了一个比这个五邦图还好看的，对吧？还好用的，那咱们来一块搞这个吧，啊，一块玩这个，啊，你用我用我用这个社区，对吧？你也改一改，他也改一改，贡献的多了之后就名气大了，慢慢慢慢你就可以成为一个分支了，理解吗？其实是不是还是基于还是 Linux 啊？对，还是基于比如说你五邦图的在子分支，是不是还是基于五邦图啊？啊，国内也有，国内的什么叫麒麟是吧？对，国内的现在五邦图版本叫 U 麒麟。U 麒麟，国特别漂亮，你们可以下来呀、啊，就国内的分支，啊，就是改了改，把桌面改了换了个壁纸，其实里边都一样，啊，里边都一样，啊，还有一个说那天谁给看了一个最好看的那个，长得跟 Mac 一样了。也是基于五邦图的，对吧？把这个桌面改得跟 Mac 一样了，啊？红旗都倒闭了。Sorry。那所以那就叫分支，可以理解吗？嗯。那我们来说，接下来看啊，这个看到这个Red Hat 的一个重要的分支，我们讲到。现在先说 Red Hat Enterprise， 这是花钱的，明白吗？外企都用这个，大公司，我们之前银行买就买这个，我有钱就是造，对吧？就是，对，就是买这种正版的。然后你看 Red Hat， 看到这个 Oracle Enterprise 了吗？ Oracle 现在有自己的 Linux 系统， Oracle 做数据库的，有 Linux 系统就是基于 Red Hat 出来的。啊，大家来看，这个什么有没有阿里云 OS 呢？在上边，来看一下。哎，咱们那个 CentOS 呢？中间。拿了啊，看了，来，这是我要讲的一个重点，看到没有 ？CentOS， 刚才说了，红帽是中国最流行的这个发行商是吧？嗯。但是红帽呢，在中国其实挣不着太多钱。为什么？因为大家都不用它这个收费的版本，或者把它那个收费版本下载下来之后也不更新，你理解吧？啊，不更新我就不给你交钱嘛，是吧？而且它还挣不了多少钱，都在国外挣着钱了。那后来现在索性都不用红帽的官方版本了，它官方版本是不是收钱的呀？收钱你就不能更新嘛？啊，那所以就用了一个叫什么 CentOS， 也是分支。这个 CentOS 呢，之前是什么呢？说因为好多公司说。你要红帽收那么贵的服务费，哦，那怎么办？我就等于是这样，我呢，因为你多出来的也就是给你更新嘛，对不对？嗯，对吧？我这样，我自己呢，先比如说先搞一套红帽的这个官方发行版，嗯，对吧？
然后呢，我更新的时候，我不到你官方去更新，我先把一些更新包下载下来。嗯，你理解我意思吧？嗯，我自己再建一个，这个网站，就说你从我这个网站去更新，免费的。哦，你理解我的意思吗？就是比如说，微软的，比如说微软不有一些补丁包吗？嗯，那个补丁包要安装的时候，那微软正版不是要收费吗？嗯，那之前那个360又怎么搞啊？300安全卫士，自己安全卫士自己搞了一个服务器，然后服务器上呢，就是把那个微软的那些更新包都提前弄好了，然后你只要装了我的360，你就可以直接从我的这个360的服务器上去下载更新包，是免费的。现在人合作了嘛，对吧？对吧？开始都是这个草莽起家，对吧？我还小，你告我个毛线？等大了，这不都合作了吗？对吧？那所以现在 OS 就其实也开始也是这样玩的，就相当于我自己，我搞了一个官方发行版，对吧？我让它是什么呢？就是说你 Red Hat 里面有什么，我就有什么，对不对？然后呢，我再自己搞一个下载源，对吧？更新源，然后你需要更新的时候从我这更新就行了，是不是就不用花钱了？就绕过了红帽，所以这种情况，这就是 Red Hat 的另外一个重要分支，就是 CentOS。那 Red Hat 心想，我操，你要这光这么干就不行啊，对吧？所以呢，他就直接把 CentOS 收购了，说你别瞎搞了，对吧？我把你买进来吧，啊！但是收购了之后呢，他还是说，就是允许免费开源，依然保持开源，对吧？就是说，你想我当时也在思考，你说。你把人收购了，你还让他开源，你不是等于他还会影响你的销售吗？对吧？嗯，所以，那你为什么还要收购他吗？对吧？嗯，他其实是这样思考，我在想，我要把你收购了，那你至少是在我允许的范围内去生长了、发展了，对不对？就是，我现在把你收购了之后，我是对外宣布你还是开源，因为我不开源的话，肯定还会出来另外一个。对不对？我搞死一个还出来另外一个，那收不过来啊。所以我就直接把它收购了之后，收购这个之后呢，我去扶持它，我让它去发展，但是呢是在不影响我主营业务的情况下，或者是适当的影响，你理解我意思吧？对吧？哎，所以就是 CentOS 现在是所有互联网公司国内的首选的，好吗？首选的操作系统，你去百度，你去腾讯用的都是 CentOS， 好吗？包括你们以后写的程序全都跑在这上边。你说哎，我们不是在 Windows 上写程序吗？就在桌面上写程序吗？你只是在桌面上写，运行的时候是要在这种机器上写的，跑的，好吗？所以为什么我们后面课程里面会讲啊，会讲大家说哎，这个 Linux 大概怎么用。好了，这个就是主，其他的就可以忽略了。这是几个主要的发行版，啊，你就只需要记住这么几个主要的 Linux 发行版，哪几个呢？德班的五邦图是不是啊？然后呢？Susie 是哪个里面 ？Susie 是那个名字不记得了，对吧？叫 Slack。这个其实前面这个名字你不需要记住，啊，这个无所谓。你重点是记住有一个叫 Susie 的 ，Susie 是收费的，还会有一个 Open Susie 是免费的，就跟 Red Hat 跟 CentOS 的关系一样，好吗？接下来就是 Red Hat。Red Hat 呢，红帽公司还是很牛逼的一个公司啊，之前还让我去，但是去那做技术支持，就是谁的公司买了他们的软件出问题，帮他支持嘛，我是引人，那有毛线意思？那时候2011年的时候15-20吧，差不多，但要求会英文，然后 Red Hat， 然后是。首先有一个 Enterprise 版 ，Enterprise 企业版就叫企业的意思，好吗？然后呢，还有一个叫什么呀？社区版其实就是 CentOS， 对吧？
哦，对了，它还有下有一个 Oracle，对不对？Oracle Linux，这是最近几年出来的。但是呢，我在这个分支上没有发现一个东西，叫 Federal。Federal 呢，应该分 Federal 也是一个比较大的分支，但是我没有在上面发现，还是我忽略了。But 你就记住，还有一个 Linux 分支叫 Federal，好吗？然后还有什么呢？Ubuntu 的话，在国内有一个叫麒麟。来，咱们给你搜一下，看看这个好吗？这个好丑啊，这个，看麒麟 Linux， 上官，看到没有？哎，是这个吗？是这个，是。啊，这是中国人搞的一个。啊，什么中国 CNN 联盟实验室主导的开源项目，你看上面还可以装输入法，它是基于乌邦图系统的。你看首页是不是有一个乌邦图啊？看到没？基于乌邦图的，哎，你可以下来玩一玩。啊，这个你有了这个，你装了这个之后，你都可以不需要 Windows 了，就不需要插咱们现在装的这个 Win7 了，理解吧？然后来看，给大家看一下 Red Hat 好吗？Red Hat， 然后。在国内，我操，你看考这个什么，叫 Red Hat 有一个认证 ，Linux 工程师做运维的都知道，叫什么呀 ？RHCE 是不是啊？现在都大学刚毕业，好多人想找个工作，觉得拿个 RHCE 的证就是有用，其实毛用也没用了，是吧？这个看到没？这是 Red Hat， 好吧？然后呢 ，CentOS 是有单方的自己的主站的吗？还是没有啊？啊，有一个单独的官网，看到没有？这是国内最流行的这个，也挺丑的哈。不过它的主要作用是用在企业的生产上的，所以它这儿做的好看没什么用。啊 ，OK， 好，那这个呢就是所有的操作系，就是操作系统到大概现在 ，sorry， 操作系统到大概现在，对吧？这是 Linux 操作系统发行版，是除了 Windows 之外最流行的。操作系统就是 Linux， 好吗？也不是最流行，好像现在世界上只有三种，一个是 Linux， 一个是 Windows， 一个是 Mac OS， 还有一种就是 Unix， 好吗？因为 Mac OS 现在已经完全独立了，就是你不能再称为它 Unix 了，它只是内核是一个 Unix 的，好吗？啊，就行了啊，主要呢有那么几种，那很显然。我们这里面还缺了一个什么呢 ？Windows 的发展史，对不对 ？Windows 发展史呢？我们那个，我们先休息一下吧，好吧？一会儿再说 ，OK， 好吧？啊？是吧 ？Windows 肯定略过了。啊，不会略过的，就简单说一下，好吧？我们休息十分钟，一会儿再说，好吧？不用休息了，还有二十分钟下班了嘛。行行行，那一次性说完吧，好吧？好。我喝点水。好，要不休息一下吧。没，说吧啊。那说这个 Windows 啊，说一下 Windows 发展史啊。这个 Windows， 因为这个 Windows 呢，大家知道这个创始人比尔盖茨对不对？啊，那比尔盖茨呢，啊，基本上他跟那个谁乔布斯是同一时期创业的，因为他俩年龄差不多大 ，OK 吗？那你要知道啊，曾。那互相不光是认识，那恩怨我给你讲一讲啊。对，首先说啊，这个乔布斯可是比比尔盖茨发家要早啊。这个乔布斯就相当于是这样，乔布斯在做出那个苹果，就起名叫，就是搞出苹果来之后，好像是在那个七三到七五年之间，我忘记哪年了，他的公司就已经成立了，但是呢，比尔盖茨的公司好像是七八年才成立的。然后比尔盖茨他公司是怎么起来的呢？是因为他接了 IBM 的一个项目 ，IBM 那时候呢要做一批硬件，那个硬件就是那时候还不配 Unix， 就是那时候好像是什么呀，要在这个硬件上装一个小操作系统，就是可以操作的那个操作系统呢。当时就被这个谁就是这个 IBM 不想自己开发啊，因为 IBM 太有钱了，就懒得就是外包嘛，就想外包这个事儿，
所以呢就把这个事儿外包给谁了？比尔盖茨了。为什么外包给比尔盖茨呢？都说这个创建这个创业是因为这个什么，就白手起家，他其实不算是，因为比尔盖茨他妈是 IBM 的什么？董事会成员。董事会的成员。哦。所以是有关系的啊，一切都有关系。所以呢，那个比尔盖茨说就接到的这个项目，我靠，这是一笔大生意。那他但是由于工期太紧，他自己做不出来，就他就想了一个办法，就看到就是有一个大学里好像有一个什么人搞了一个。就是已经写好了一个，他呢就是他妈空手套白狼，花了$50,000从人那买过来了，然后让他的团队改不就卖给了 IBM。 然后他好像不是卖，他是只说安装，他卖这个许可，对，他还不是一次性说卖给你就完了，他是这样，他想长期挣钱，他说这样，我要跟你的硬件绑定，我给你发许可证，你卖一台你这硬件，然后呢我就收多少钱的许可费啊，就这种，对吧？一个长期的什么，啊，反正对吧？所以就这样，这才是他的起家的，刚开始起家的这个什么，对吧？那这个时候啊，那个什么苹果的电脑，就他刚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苹果的电脑已经，那是苹果二啊，好像是苹果什么呀？应该是苹果二 ，Mac Two，Apple Two， 已经卖得很好了，卖得很火了。然后呢，当时呢，这个。乔布斯就找到了比尔盖茨，让比尔盖茨给他们做外包，帮着乔布斯做一些，就他们公司做一些什么呀，那个系统上做，因为他在苹果上也要有系统嘛，做一些什么办公软件的这种东西啊，不是现在的 Office 啊，就是类似一些文字处理的东西， OK 吗？让他去开发。那时候呢，就是所以就是乔布斯，就是比尔盖茨应该算乔布斯这个小弟那种感觉，你知道吗？那后来呢，这个乔布斯呢在研发他的新的一代电脑的时候，是应该是80年代初吧，那个新的电脑叫什么代号？先是他叫 Lisa， 一个叫 Lisa 的项目，是叫 Lisa 吗？反正不知道是 Lisa 带那个，就是他反正开发一个不是叫 Lisa 就是叫 Macintosh 啊。那这个系统呢，之前的操作系统就是在80年代之前，就是1980年之前操作系统全都是命令行的，不像咱们看的能有桌面这种图形界面。那他们当时想搞的时候就说，就是有一天那个叫什么，是施乐公司吧，施乐，施乐打印机听过吗？施乐公司呢，就是想跟那个乔布斯公司什么有个合作啊什么的，对吧？然后呢，这个就是乔布斯他们正好打听到施乐公司正在秘密研发一个什么呢？一个图形界面的操作系统。然后呢，乔布斯就带着几个工程师去了，看了就惊呆了，说竟然是说可以打开一个窗口，像这样。之前都是命令行嘛，你知道吗？竟然可以做这样的操作，他都惊呆了。他说这才是，他心想他这才是未来的应该的操作系统长什么样。所以他就干嘛呢？好像又去了一次还是什么，就找到他几个工程师，然后去的时候还仔细问各种问题怎么实现的啊。然后呢，施乐公司只是以为来参观的呢，对吧？结果他回去就说，我操，我们自己也要搞一个啊。然后施乐公司又不卖，你知道吗？啊，施乐公司也不知道这个东西怎么变现，你知道吗？啊，这个，所以乔布斯就说，那我们自己开发吧，反正知道他这个大概怎么弄的了，他们就自己在开发那么一个桌面系统。然后呢，当时就让比尔盖茨去干嘛呀？去帮着开发这个桌面操作系统上的办公软件。然后但是呢，他又怕，因为他知道那个比尔盖茨已经有那个帮 IBM 做了一个叫 DOS 系统了。大家知道 DOS 系统吧？啊，不是咱们这个 DOS 啊，就是反正有点像啊，这个 DOS 系统，他就怕这个比尔盖茨把这个东西窃取，他就告诉这个比尔盖茨说，那你只允许你帮我，你就是你帮我们开发这个桌面操作系统，就是这个什么，这个软件，啊，上面的办公软件，你只允许在我们公司用，你不能开发，你不能用在别的上面，对吧？啊，然后呢？
行，他就说好了嘛，口头协议类似。然后乔布斯这边就自己开发，但乔布斯是大家知道，乔布斯是一个就追求完美的人，你知道吧？他老想事情做得特别好才发布，所以这个工期一拖再拖。然后呢，另外就是说他们需要，因为比尔盖茨我要帮你开发软件，我是不是要知道要开发长在什么上面，是不是？看了看他们操作系统之后，发现也觉得特别牛逼啊。然后呢就是说我操，回去我们也得干这个啊。所以呢，比尔盖茨自己内部也成立了一个团队，专门开发自己的微软操作系统啊。那他就怕，因为他要想啊，我这个产品要是晚于这个苹果的上市了就没意义了，你理解我意思吧？就他想早于苹果那个上市，那这样的话我先出来了不就大家都知道我了吗？那时候他还是个小公司呢，所以他一方面让他的团队，就他不帮苹果在做那个办公软件嘛，一方面让那个团队故意拖延时间，你开发慢点，一方面加紧时间是开发自己的操作系统。然后很快他的操作系统就上市了啊，定为就是叫微软操作系统，不是咱们现在看到就特别原始的那特别小小窗口，叫视窗操作系统。然后呢，乔布斯知道这个事儿之后都怒的都不行了，然后打电话让那个盖茨电话上就骂他，然后呢说你这个怎么你这个混蛋，你一个强盗，然后就是让他那个什么见面聊啊，见面聊呢，那个乔布斯就跟他发火骂了他一通，然后呢这个比尔盖茨说了一句非常经典的话，说啊，这个那句话原句我忘了什么意思，但大概意思就是说，嗨，这个其实我俩都算是强盗，只不过呢有一个强盗去人家去偷了一个就抢了一个什么，抢了一个电视机，那我只不过是又去进去了拿了一个别的东西而已，因为他们都是从施乐公司拿的这个盗取的这个 ID 嘛，对吧？啊，所以就是所以这后来他俩就合作就中断了嘛。为了这事乔布斯就一直怀恨那个比尔盖茨好多年啊，好多年。所以呢有了微软这个自己的操作系统之后，那这个就因为苹果的操作系统，因为苹果机器一直都很贵，现在还很贵，是吧？苹果机器是绑定硬件的，你必须买我的硬件才能看用我的系统吧。但微软不是，现在也不可以，那叫黑苹果，那是官方从来没有说你可以免费装我的东西，官方一定是苹果，你必须买我的操作系统，买我的机器才有操作系统。那微软是什么呀？你可以装在任何硬件上，对不对？对。但是当时很多人是买不起苹果的产品的，非常的贵啊，所以就怎么办啊？这种像我这种人，我要想用操作系统怎么办？就出来微软了，大家全都用微软，虽然非常难用，没有苹果的好用，但是慢慢它发展呀，所以用户越来越多，所以微软到这个后来就出现了最经典的叫 Windows 九几啊 ，Windows 九五吧。Windows 九五、Windows 九八是非常经典的版本吧，对吧？然后推出这两个版本，然后当时微软不是当时乔后来呢那个乔布斯他那个系统就是因为一直拖延工期还没就是反正花了特别多的钱，导致成本急剧上升，最后一个笔记就那时候没有笔记本，就一个苹果电脑能卖到上万美元接近，啊，就是太疯狂了，然后就所以最后整个就滞销卖不出去，然后虽然你好用但是卖不出去嘛。然后呢并且它因为加了太多的功能，然后运行速度又特别慢啊，所以就整个就特别什么。然后呢当时就董事会就把那个乔布斯赶跑了，就把他开除了啊。为什么把他开除呢？因为他就是独断专行，搞的这个什么就是销量特别不好嘛。什么契机把他开除呢？那时候乔布斯想把产品卖到中国来，然后呢准备来中国去那个什么那个叫谈判啊。然后呢刚上飞机还就准备要上飞机要走了，然后呢那个就得知了，因为他其实是请了一个 CEO 的，乔布斯那时候不是 CEO， 他是董事会的，他请了一个 CEO， 那个 CEO 是谁啊？ CEO 是之前叫什么百事可乐的吧，百事可乐的一个销售的一个总裁。那然后呢后来那个就是乔布斯请他的时候，对吧，还说了经典的话，说那个总裁开始不想来嘛，乔布斯请他的时候还说了一句经典的话，说你想卖一辈子汽水还是想改变世界跟我一块儿，
啊，然后哥们一听这个激动来了，但来了两个人一块工作的，你蜜月期过了之后开始就有分歧，所以后来就是这个人叫什么利忘了啊，就是叫，然后就开始这个什么想着就跟其他这个董事会的人一块弹劾这个乔布斯，然后就是趁着乔布斯去中国这个路上，就把说传出消息来要把乔布斯就是开掉了，啊，就是说你不让你在这干了，啊，对吧？那乔布斯呢就很生气，然后但是没办法，已经董事会不需要他了，因为他是一个上市公司了，他的股份是有限的，你们知道吧？就是董事会成员可以去投票把你，虽然你是公司的创始人，但是可以把你，所以他就开玩笑说我被自己创立的公司给开除了，然后呢，并且导致乔布斯一辈子没来中国，你们知道吗？啊，乔布斯那次来就来了，就后来一辈子没来中国。啊，那后来乔布斯出去之后，自己找了一个搞了一个公司，啊，就名字叫 Next， 就是起名说，我出来了之后我要搞一下一代电脑，啊，对吧？但是 Next 也没搞好，啊，因为搞来搞去，搞出来一个什么呀？就是皮克斯，啊，就因为他追求那个他追求的那个对苹果对那个电脑要求太高了，然后最后发现哎，这个导致他做出来一个电脑适合做什么呀？影视啊，做动画这种，对吧？就是不适合个人，因为卖不出去，那一台电脑可能好几十万美元，理解吧？所以就是他就说，那既然卖不出去，自己搞点吧。他就搞那个影视动画，做出来了皮克斯。然后呢，那个时候微软依然发展很好吧，然后后来呢，苹果到九几年的时候，九几年的时候，所有的人都觉得苹果要倒闭了，因为他东西卖不出去，然后呢产品又烂得不行，机器又慢的不行，然后又贵，所以怎么办呢？当时那个董事会决定，啊，说再把那个乔布斯请回来。乔布斯请回来呢，那个什么，就是请回来他干了什么事呢？第一件事就是跟那个微软去合作。大家知道，现在苹果就是微软是有苹果的股票的，你知道吗？现在我告诉你了，啊，就是。比尔盖茨是投资了苹果的，因为当时苹果已经没钱了，就是大家就快要倒闭了，所以就等于是为了恢复信心嘛，然后从那个苹果借了一大笔，就从让比尔盖茨投资了啊，所以呢投资完之后，这是开始做出来的第一代 Mac 系统啊，第一代 Mac 机器，然后后来你们看到的那个苹果的电脑开始有一个大背头，那时候还没有第一代，不是笔记本，一个大背头的特别漂亮的透明的机箱的那种那个苹果电脑，特别早期的，九几年的时候我还用过了，啊，不是九几年用过，就是后来，然后来又做笔记本，然后苹果真正火起来不是因为它的笔记本，苹果真正火起来是因为它的 iPod， 对，因为它的电脑做得再好，发现我靠，大家还是用 Windows 用的比较多，所以怎么办？他想搞了一个 MP3， 苹果是因为就是再次火起来2000年之后是因为它的 iPod， 现在不用了，对不对？当时我靠 ，iPod 那就一个刚出来的时候，那个说之前的 iPod 都烂的，就是那个 MP3 烂的不行了，就是存不了什么歌什么的，存不了多少。他那说一个方形的特别漂亮、特别简单的，里面能存1000首歌。那时候刚开始的 iPod 特别厚，差不多那么厚，然后一个方形的，好几千一个。然后那时候到了2000，我还记得2006年左右的时候。还没有出这个 iPhone 手机，那时候出的那个 iPod 不叫有一个带小屏幕的叫 Nano， 你们看，先看到这个了吗？这个叫 Shuffle 啊，然后呢 iPod 这个 Shuffle 嘛，看到吗？我跟你讲哦，之前我还买过一个这个，为了装逼。然后呢，最早的 iPod 是看到没？看到这个大的了吗？我之前2007年刚开始工作，看到我同事，对，有屏幕。看到我同那时候刚开始是灰白的屏幕，我看到我同事买了一个这个，花了3000多，我当时觉得他疯了，说他妈花3000多买一个 MP3， 之前国内就买200-300个一个。买3000多买一个，这是最大的那个，看到这个了吗？这叫 Nano， 我开始买的我买不起，我买的是那个小的，
suffer， 就这个，看到没？这个400多。然后后来我就买了一个 nano， 哎呦，那就是那个，当时2007年的时候，苹果还2007年出的苹果第一代吧，就我买的就是这种，看到没？当时没有那么大屏幕，特别小的屏幕，哎看，哎对对对，就这个，看那个黄的了吗？嗯，我靠，那个当时特别薄，你知道吗？那惊艳的一逼了，我操！就是，当时我就是屌丝嘛，为了炫耀，在公交车上我就特别就拿出来亮一亮。那时候没有这种智能手机，当时觉得这个东西可酷了。你现在看其实也挺好看的，是吧？嗯。就是那时候1300，苹果在出 iPhone 手机之前最火的就是这个 MP3， 卖的都不行啊，我靠！然后后来就出来了苹果，出来了 iPhone， 大家都知道后来发展越来越火，对吧？然后微软现在又不行了，是吧？微软现在又被搞了，对，那大概呢就是，哦，现在说了那个微软的操作系统，其实就是你可以理解它的原始上也是用那个操作系统基于，对吧？只不过后来就是完全各种自己改，然后微软的操作系统呢是闭源的，不开源的，好吗？然后苹果也是不开源的。苹果和微软的区别是什么呢？苹果绑定硬件。对，苹果绑定硬件，你的系统必须买硬件才能用系统，然后微软是卖系统，只卖系统不卖硬件，好吗？然后就慢慢发展到现在，这就是大概操作系统的发展史，好吧？非常粗放的，大家了解一下就行了 ，OK 吗 ？OK， 好吧。那接下来呢，你们就去吃饭吧，好吧？咱们1个半小时之后再上课，好吧？嗯。好嘞。